任辰森来迟，还请楚先生责罚。你要是来早了，我哪能见识到你这南省座山虎麾下的鼎鼎权贵、威风凛凛的样子？今夜南省名流齐聚，灌溉云集，你擅自闯进来，只有死路一条。雨宁让你去道歉，是不想让世态闹太大，给你指条活路。可你呢，却还是不知好歹，我还用不着他给我活。 至于擅闯，你大可以问问任承森，这个晚宴如果我不来，他敢开什么？这么高啊，就是，是我的床啊！这北京遇见这样的人，厉害厉害，你还真是肆无忌惮啊！这不就是沈氏总裁的肺部强吗？还在这大放厥词，简直是找死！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？不知死活的东西！ 竟敢冒犯森爷，还不快给我跪下！要我下跪，你还不够格。鼎越集团的董事长不够格，那在加上我万川国际的掌权人呢？不够。有点意思。那再加上我南省藤原，又如何？差得远。吴清，这三位代表的可是整个南省最顶级的权势，他们随便一句话就可以断了你的生路。 非要捅破天不成吗？那就向他们三位道歉。说了，他们不配合。楚清，你找死就找死，别连累我们沈总。既然如此，那在天上我们南省萧家，不错。今夜之宴，不但有代掌天恒的森野回来，更有大人物降职。而我萧家，可以直面一步登天，同享受着。现在，你觉得够吗？ 萧家算个什么东西？萧家，如果能直面那位，恐怕日后要在南省横行，势不可挡。据说，那位于龙殿当中身居高位，万人之上。我知道，此时此刻，在场的诸位都想以压我为荣，但是不好意思，你们都不够格。 哈哈哈！哈哈！好，好，好！放眼整个南省方圆284000平方公里，你是唯一一个敢跟顶层权势交嚣的人。既然你这么想跟南省为敌，我就成全你的决心。诸位，今夜我以萧家长子身份号召诸位，下达通告，昭告南省，断他生路，以儆效尤。此子身份卑劣，品行低贱。 哼，断不可用！我南省林家万恒国际愿与萧家携手，断其生路。小子，今夜过后，你不知死活的大名将传遍整个南省。不过呢，对你而言，也算是八辈子难求的荣耀。南省许家，藤衍集团副业，断其生路。冯氏鼎业，算其。年轻人，你要明白。 懂尊卑，知进退。四大世家共同发令，这在南省百年难见。那沈家继续啊，活不了了。南省松家愿断其生路，南省王家愿断其生路，南省李家愿断其生路，南省白家愿断其生路，断其生路，断其生路，非要找死，这下彻底完了吧？沈总，还好你和他早离了婚，不然沈家都不知道被他拖累成什么样子。 楚清，这就是你想要的事吗？今夜过后，南省上下921行，你无一可入，无一可救。就连要饭，你都得不到施舍。你逃不出南省，而南省也再无你容身之地。现在，你还演得下去吗？一分钟，什么意思？你意思1分钟之后。 森爷会带着我父亲赶到现场，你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我现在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做绝望。来人！你们好大的胆子！